刚刚舒伟说你怎么瘦成这样，哎，这就是我在为新做准备，下一步就是换头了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。我刚刚有听到得奖者的致辞，我要告诉大家，我也土星回归哦。今年呢，在这个舞台我就是个新人，第一次来广播金钟，第一次入围广播金钟，来第一次担任颁奖人，那刚好这个奖就是创新奖哦。我颁的这两个创新奖是什么呢？非常符合今年新的主题啊，一个是电台品牌行销创新奖，以及创新研发应用奖。其实啊，2024今年啊，我们已经在冥王星要进水瓶的时代了。什么意思？未来20年，革命跟创新就是王道，所以大家都要准备迎接新的世代、新的时代了啊！那今年文化部也把 Podcast 纳入了我们的广播金钟，我觉得这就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创新。那任何行业要成为领头羊，就要懂创新嘛，所以这两个奖项非常的重要。恭喜入围者，我觉得入围真的不容易，你们都很棒。但是我们还是要公布得奖名单。他说很好撕。得奖的是，Hip Hop on the Road。台北流行广播股份有限公司跳脱既有传播频道框架，从最普及的车声载体切入，大幅缩短听众收听的路径，让广播内容的触及更广，也为听众及电台本身创造新的互动可能。哇，我们已经土星回归了。大家好，我是 Pop Radio 的台长林舒伟。我是 KFM 台北之音广播电台台长黄伟汉，大家好。非常谢谢评审给我们这样的肯定。Pop Radio 是一个非常年轻而且非常创新的一个电台，我们只有15岁，但是我们在品牌行销创新奖我们入围过10次，我们今天是第5度得奖，那我们非常的努力，而且我们不断的与时俱进，我们希望所有的朋友，广播其实不只是广播，我们在面对很多科技浪潮的时候，我们不断的往前走，所以广播绝对不是几度夕阳红，我们是有坚韧的生命力，而且我们会持续的创新。我们所有的广播人给自己掌声鼓励好不好？我们这个奖啊叫做 Hip Hop on the Road， 我是 Hit FM， 那舒伟是 Pop Radio。 什么叫 on the Road 呢？就是在开车的时候听广播是最安全的，因为广播有同步性。那电视出现的时候呢，大家说广播会消失，它没有消失。网络出现之后呢，我们用一个方法让大家在开车的时候可以更快的点选我们的节目，就是直接内建的 APP， 就是我们今天得这个奖最重要的原因。希望大家开车听广播 Hip Hop on the Road。 谢谢廖姐，谢谢洪先生对我们 HipHop 跟 Pop Radio 广播电台的支持，也谢谢所有的今天一起来的我们辛苦的工作同仁，谢谢评审，谢谢大家。好，我要谢谢我们，因为说入围10次，我们得过5次嘛，那我要谢谢所有我们的 Pop Radio 的行销团队，谢谢杨川林，谢谢陈慧文 Kitty， 谢谢小严，谢谢峰哥，谢谢兰婷，谢谢大家。那希望更多更多的不管企业或政府都来找我们 Pop Radio 或 Hit FM 合作，我们可以有更多的异业合作，我们让广播有更多的创新，更多的可能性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的另外一个新，我也很新。刚刚舒伟说你怎么瘦成这样，这就是我在为新做准备，下一步就是换头了啊。